是机智一个吴敏明啊，我现在在星云企业的研发设计部担任助理工程师啊。那我平常分配到职位，分配到的工作是基本上是画机台管路3D啊，就是机台每一条流体的管路跟气路啊，我就把它绘制出来，然后还有就是上级交代下来一些文件或者是一些实验，然后我要去做，然后还有跟同事之间，然后也要有互相帮忙，然后互相帮忙去做一些零件绘制，然后我目前在学，从一开始进来星云到现在，有遇到一些困难，就是说在一开始的时候，我不知道该如何去处理一些事情，然后就不知道怎么去面对，然后也跟主管多次的一些讨论，然后去协调，看我要怎么去解决一些问题。比如说我在画管路的配置，然后我要怎么画工法跟一些优先顺序，哪边是重点，然后我必须要详细的列出来，告诉大家我要怎么做，然后这样也是给我一个学习机会，就是说我如何去分配我的工作，什么时候可以完成，然后也可以跟主管讲我的完成日期是多久，然后也明确让大家了解我的任务、我的工作什么时候可以完成，什么时候可以结束，这样。那心得的话，感觉学到蛮多的，因为假如说专业能力之外那我们讲说关于事情的负责的态度是很重要的。不是说假如说我做一件事情不是说我只做就好，我还要面对就是后续还有可能会发生什么事情，然后重点就是学到蛮多关于课业上没有学过的东西，因为毕竟是在企业里面、职场上面的一些跟其他人之间的相处也有很多种不一样的感觉，不像是同学之间合作完成任务的感觉，因为毕竟都是不认识的人。那我想这次的实习让我体验到职场生活我也觉得非常充实也希望未来学弟妹也可以一起加入星云企业。好，谢谢。